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 P 哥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本期视频保养的这张显卡是来自于盈通家的6700 XT 6道冰甲。这张显卡呢是咱们一位粉丝兄弟发过来的，然后 P 哥拿到手也是上机测试了一下，3个风扇跟拖拉机似的，肯定是里面的这个润滑脂以及这个轴承有问题导致的。接下来呢就跟随 P 哥镜头，咱们一起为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，看一下 P 哥把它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风扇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，以及它的温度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。接下来跟随 P 哥镜头，咱们两个一起整备。好，兄弟们，用了点时间，已经把本期视频这张显卡给打开了，可以看一下内部的整体情况。这张显卡说实话，烟味真的很重，灰尘呢也是比较多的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抓紧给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。
接下来咱们给这个显卡的风扇更换高速的进行轴承。由于这张显卡的风扇是采用的这种单轴承的，它后边是必须要加那个润滑纸的。接下来咱们就给它抓紧更换。由于 A 卡的热点发热量比较高，咱们核心采用霍尼韦尔的 PTM7950相边片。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6700XT 已经整备保养好了啊！目前的话正在跑测试，风扇的拖拉机声音已经没有了，非常的安静，换的高速的进行轴承，灯光全部正常。烤漆温度现在来到了70度，热点温度90度、89度啊！这个热点温度呢 ，A 卡的都是偏高，它这个相差的话是正常的，来的时候100多度。咱们用的这个霍尼韦尔的 PTM7950相边片，压力测动力99.6%，这张显卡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圆满的完成任务。好，兄弟们，依旧是咱们的老规矩，显卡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金手指保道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上。兄弟们可以看一下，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这张显卡的成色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标签也就还原。显卡整备保养就找P哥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